原本想着自己带有降落伞应该不会有什么事，没想到他最后却撞到救援飞机的引擎，直接导致飞机开始快速向下坠落。而总统这边只剩妻子一个人的重量，在他快速拉了几下后，妻子最终被安全拉上来。虽然他们现在没事了，但2名驾驶员在重启系统时突然被电流吸住，结果几下直接被送去了西北，导致飞机处于无人驾驶的状态。而且此时与客机的距离已经近在咫尺了。危机时刻，客机驾驶员终于接通了地面指挥中心，他表示无论如何都要保证总统的安全。听到这样的命令，驾驶员直接快速关掉了所有发动机。就在他们马上要相撞时，刚好客机因关掉发动机改变了一点航向，但还是与空军1号底部擦边而过。巨大的摩擦力直接将客机顶部撕出一个大大的口子，吓得机舱的乘客根本不敢睁开眼睛。而且客机开始快速向下坠落。空军1号这边，总统女儿通过他父亲给的机密文件，将一串代码输入到了飞机的系统内，再加上地面指挥中心的不断努力，他最终修复了空军1号的系统。门被打开后，总统快速跑到了驾驶室，然后在他一顿猛如虎的操